给时间，给得起点，乖，转给时间，给得重点。叫你妈妈带你去买玩具啊，快快拿到学校炫耀啊，孩子交点朋友吧。手上拿的是什么啊？那东西我们早就不是了。哈哈哈！呀呀呀！那叫你妈妈带你去买玩具啊！快快拿到学校炫耀吧，孩子交点朋友吧。